在今天12点半的时候，有额外出来，一共是出来了2波吃竹子，咱们一会儿就能回顾到了啊。我这看不见，正好一个打上了。欢迎张某某。宝宝出来几波？12点半的时候出来，一共是出来了2波吃竹子啊，吃完之后回去的。看了吗？回顾了几遍，然后现在呢，咱们从上午开始回顾，现在是看到了10点半的啊，咱从10点半看下去了啊。对，就是吃竹子啊！这个大中午能出来吃竹子，依然是非常的宠粉了啊！感谢抱抱萌兰人气10连击。现在就是怎么说呀？不要想着我们小熊还怎么活动了啊！热了。欢迎星星里的太阳。关子欣，星星。感谢新尖尖摸宝人气10连击。继续跌，起点一点。欢迎苗苗子。以前不是这边要爬上去看得到不？对，没事儿，没看到的话不用担心啊，咱一会儿就能回顾到了啊。10点半加餐之后呢，咱们就能看到小熊12点30、12点半出来的画面了啊。正好回顾完之后，2点的加餐咱们也差不多能等到了。对，怎么姨们都爱看啊。你也没看出去理个发，夏天短点清爽点儿。哎呀，说我也一直想理发呢。姐夫下午好。看起来吵。
时间到了，各位游客，管理走了。中午吃什么了？我想想。啊，前面游客往里走了。我想想，我中午吃的什么呀？时间到，往里走了。太特别了。走，往里走。好，这往里走。啊，尽管，走来了。啊，尽管了。我中午吃的什么来着？等会儿我想一想。你吃小龙虾？哎呀呵！啊，我中午吃的牛肉啊，吃的牛肉还有饼啊，大饼和牛肉。拿宝上去啊！限时播放5分钟，8点钟开始。你看让我看见了，泡椒鱼吃，你在吃，你看它大嘴，看到没有？里边也有大吗？配水料。配水料，这往下吃。别忘了。它吃饱了以后，它就要吃完了。对。欢迎郡主哥，下午好。还挺白的呢，感谢郡主哥人气10连击。那个大熊猫可在哪？妈妈，那个大熊猫可在哪呀？大猫吃好了，萌兰。对，叫萌兰。我进去了。啊？你进去了？我要买一个熊猫玩偶去。我要买一个熊猫玩偶。吃苹果了。还得看着妹妹。欢迎带糖。要不才吃完苹果，不要吃完了。看见没？大猫猫吃果果没有？妈妈，掉了，吃的心不在焉的啊，然后掉了。我要去买小的。圆圆上这儿了，来圆圆买小的，我要买小的。圆圆都快长光了。你一个去吧。我要去买一个小熊猫玩偶。这近，这近。还有一个是小黑。买熊猫玩偶的。妈妈，这边闪光的。开上了，都进来，看上了呀，看上了。我这儿反光了，反的不得了，拍不上。欢迎哆来咪。那看啥呢？这边到这边好一点。啊，那边吗？这边阴凉地方不敢。它怎么进去啊？吃完才能活动。感谢哆来咪小心心9连击。它又拿了一个苹果吃。妈妈吃完，
熊猫玩偶吧。买熊猫玩偶吧，我去买熊猫还有1分钟啊，抓紧时间拍照。啊，这个又只看到他在看看。这边看，这个。这是苹果。我妈真的在哪里呢？这一辈子算了吧。欢迎宝贝啦！啊，我终于拍上了。来，时间到了，游客，赶紧走了。还在左边小石台那儿呢啊，左边小石台。来，尽管，走了。来，门口往里走了。来，尽管，走了。往里走，往里走。尽管。保持安静啊！叫唤啊！保持安静，孩子。前走，前走。哎，美食的下午好呀！又吃草了。压压惊啊！蛇猫啊！我第一次见到蛇猫呀！啊，蛇猫起来了呀！哎，看着。蛇猫咋不起来呀？我已经有2分了。蛇猫在吃胡子呀！什么当来的？爸爸，你可以拍照照吗？这个很广告，这个金了。那俩吃真香啊！快吃了。啦啦哩咕啦啦啦，你让爸。不是啊，去防疫去。妈妈，你过来对呀！妈妈在给我煮，是的，不包起就它。这到时候看不到。哦呦呵，咱小萌兰又额外出来了。哦，就熬出黑眼圈来。咱小熊又额外出来了呀！咱们等一等视频啊，等一等视频，好家伙，又出来了，打起精神来啊！赞点起来，小木兰又出来啦！我不想拍他屁股，他扭过去了，他脸受来点。出来几趟了？12点半的时候出来了2波吃竹子，吃完竹子之后呢就回去了。回去了之后呢，然后在刚才的1点44啊又出来了。主播为啥不用清场？主播没有特权啊，主播也要清场。咱们为什么能一波一波进？是因为咱们现场有多名小伙伴接力，5分钟一波，咱们多人接力啊，一波一波进去给咱拍完之后呢，给我传回来。所以咱们播播间才能一波都不差啊，波都能看。对，所以也是喜欢萌兰的话，点点关注。来到阿森的播播间呢，咱们就看萌兰，看的是非常的过瘾啊！欢迎艾罗娜哥，下午好。哎，咱接力啊！
在阿三的钵钵间呢，咱们看的全，看的清晰，看的过瘾啊！而且咱们也不止白天播，咱们每天晚上的这个7点还会继续开播啊。白天播，晚上也播啊，一整天，咱们无论什么时候进来钵钵间，什么时候都有我们可爱的小木兰看。还有最后1分钟啊！还有1分钟啊，拍照。这么快啊！你看他那个解课椅，都下清楚。那还拿来哎，新来的小伙伴们，我们点好关注啊，以免之后找不到了啊。但是拍不着后边，来拍一个。我先进去看了，进去吧。还看吗？还看吗？在进去看，还在外面看还是这里？哎，他爬了，他吃完了，他爬了。打后边去了，咱们是不是时间到了？这里是那个馆里面。对。然后还有一大冰块，来，上道去吧，啊，走啊，走。啊，走啊，走啊，走。啊，走啊，走啊，走啊。在竹子尾啊，在竹子尾啊，黄色告示牌啊，黄色告示牌啊。这关没卖，没卖的话我们小点声啊。谁呀？那儿太远了，那你找啊？哦，有点远。太远了，别走啊！这一波呢，就是我们小熊回去了啊，吃完世界漫谈加餐回去了。回去了之后就是。